Excuse me? Excuse me? 老怎么会在那种位置？观众有看到吧？应该不是只有我看到吧？你知道花点钱压压惊，消消灾了。啊，再开现实了。是我上次花过啊，怎么一直都没有笑啊？你笑得很开心啊。什么？居民说他们的技能影响了速度，如果你在市政厅启用了的话，你可以手动雇用市民。可以用夜市吗？用夜市我就不会飞了啊，用夜市。对啊，也看到，对啊，应该不是只有我，对啊。Q。炉。这里，这里就是外面的神怪砖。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对自己有信心啊！是。啊。哎，等一下，因为等一下，不，我先取消集取，因为我的桌布是点点的画面，不能让你们看到。哦。感谢，刚刚没看到，谁懂我？谁懂你？感慈姑观音宝啊，这边没有慈姑观音啊，在哈基台啊，哈基台才有啊。对啊，快显灵了，快显灵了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显灵了吗？显灵了！布布的画面怎么了？哎呀，好恐怖啊！什么东西？慈姑观音显灵了！哎呀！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？很像要去地狱观落音的样子。婆婆，你不要啊！等一下，什么？回来啊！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啦？好怕哦！你们快去看我的台！你是在演吗？还是没有啦？哎呦，怎么了啦？我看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呀，你的画面好有科技感哦！怎么了啦？我刚刚就是画面重开一下，怎么变这样子啊？哦，哈基尼哦，石窟观音走过去了啦，石窟观音过去，不要过来，布布好好的，没事，不要我要擦手手了。布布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应该好了吧？等一下啦，我要重弄了，然后画面好恐怖哦。重开，你好恐怖哦，有点怕，今天这个总怪怪的。对，耶，显灵喽！我要内观自己救布布了吗？哇，哦吼，应该都烫完了吧？跟你讲，你把布布泡进那个浴缸，我告你哦，一天就好了。啊，如果没笑的话，你要对他有信心。嗯，对他有信心。肚子不能沾到水哦。感谢超级留言，不要显灵啊！好了，没事了。要对他有信心，泡在水里面吗？变形。对他有信心。有。嗯，到时候这个先重新弄好，再弄那间。没事，我回来了。好了，可以继续了。就说伐木工，你的种的树在哪里啊？感谢不可不信邪，我没不信邪啊，隔壁比较毛啊。隔壁是灯在闪欸，我的好像也蛮恐怖的啦。感谢安风进化，感谢，我手链99个。这进化的有点多，进化超进化了吧？真的是超进化了。亚古兽超进化，超进化。他们那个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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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兽到底有几阶进化？就亚古兽后面又变成什么什么兽，然后最后面有个究极进化、超究极进化，还是什么什么进化？然后就是究极体跟究极体融合啊，也不算进化了。到底有几种啊？这几个层贴上去啊？不好说，因为他们都会突然再又蹦出新的。嗯，这难讲。新商机，新商机。就进化。
所以你会种，你会种树吗？你会种吗？你会不会？哎、欸，我不会、欸。等一下，这个运送员怎么拿着树苗走过来，然后又拿着树苗走回去啊？对，在干嘛、啊？对了，这样他们是不是不会种树啊？开房吧，是不是也不会种树啊？哇，他都自己盖房子，应该会有也会种树吧？不知道哎、欸。嗯，可是他没有反应呢、欸，你会不会种树啊？哎、欸，嘿，哎、欸，你会吗？需求，你没有跟我要求你的需求。哎、欸，树苗你拿去了？哎、欸，树苗呢？嘿，嘿，嘿，树苗嘞？嘿，我在他这边，肚子都吃掉了。不要吃树苗！难，好吃，好吃，好。有人吓到，有人吗？你是伐木工？不太大了，现在补太大了吗？后面太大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这个运送员偷好多种子在这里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可能是孤观音显灵吧。啊，你们现在各台都有，等下换杰克了。对啊，不要啦。哎、欸，杰克，你上次那个异次元的还有人来找你吗？什么异次元？你不是上次玩到一半都有异次元来找你？异次元，对啊，从一个时空来的传送门那些啊。哦，那个我打掉了，就不会再出来了吗？对，为什么？把他的卵巢打掉了，对，直接攻他下。反正就是异次元的卵巢，你为什么打掉？就很好玩哎、欸，为什么打掉？啊，可是他很可怕哎、欸，就不会啊，他很强哎、欸，还有错误进化，神奇哟、哦。种对香菇人嘛，种香菇，吃菇啊，吃菇观音，吃菇，种菇香，哈，嗯，种菇得菇，刚刚有奇怪的声音，那种吃菇呢？刚刚有奇怪的声音有吗？什么奇怪的声音？吓你吧！可是不止一个人说有听到奇怪的声音哎，完了，显灵了，显灵了，显灵了，真呀假呀？我听得到，别吓我呢。哎、欸，他动了，动了！你要去哪里种？他动了，空洞。你要去哪里种树？你要去哪里种树？那这样，等一下，这时间他不会是要回家吧？我被回去睡搞搞了，还是要回家拜拜啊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陈泽林，你要去哪里？哦哦哦哦！哎、哦欸、啊，你放一下我而已啊！啊，你在干嘛？好了，我这么多的生怪砖，你有几个凋零骷髅的啊？啊，我等一下，我等一下要开箱了。我要，其实蛮大量的凋零骷髅的。我要凋头发店吗？我要凋零之城，我已经有好几组了。对，就是它的凋零之城可以变成方块。哦，城，我这边没有很多吗？我看一下，凋零很大量哦。因为我这边也是产凋零骷髅的啊，我现在已经用掉了好几四十粉吗？对，粉，可是它可以合成1200个，那你帮我合成方块，你放压缩抽屉。哦，这个方块可以干嘛？装饰啊。哦，然后你看到我家那个线路，不是线路板，什么传输带也是用凋零方块做出来的。哦。他假装做是真的，那边挥了半天，结果没有发生任何事情。哇，我用了这么多组才到这边而已哦。香菇，208个，先给你。成长的殖民地加重了殖民地，不然你考虑升级你的建筑小屋哦。好，哎呦，修个这个电视看看。哦，怎么时间加快了？哈？啊、哦，没有，我把调白晚上白天啊，怎么了吗？哦，好，好，没事。怎么了吗？白天啊，怎么了吗？没事，因为我在地狱太久了。哦，几说传送门，不如说是副本。弟弟多而已，哎，卡吗？蓝金想要怪的门，玩命玩到脑袋坏了，就突然出现。我在哪里？我在生怪砖下面啊。你可以下来看啊，我就是要改这个感觉。嗯
地下面，我到你的铁处女这边了。不是这里啦，真怪砖下面，真、啊、怪砖。哦，好。其实我在想，他这种村民是不是有办法种啊？不，画面又黑掉了啊！因为这里，等一下，下，用那种村民来做植物制造机吗？感觉像这种村民是会种、哦。这个是格子吗？对啊，它可以用成网格的样子啊，所以我才需要这个。好酷啊！这画面可以。会种田。感谢会员。哎呦，进，哎，这样子啊。暗海灵石，海灵石哦，纸破砖，纸破块哦，好麻烦哦。橙色陶瓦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嗯。粘土，这样。粘土块，粘土块拿去烧。烧烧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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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没有放大镜辅助？我也好想要放大镜啊，超想要放大镜的。怎么了？你不是 Tinker 装备不就有了吗？啊，有啊，有啊。可是他按住 C 哦，不是按住你一颗键哦。不，我是想要放大镜来去点那个方块，不然我眼睛快脱汤了。那我在雕刻吗？对啊。哦。快瞎了！在做鱼缸了。你要做龙了吗？那鱼有办法出来吗？你直接把深鲑鱼丢上去就好了哈，按 P 丢上去就好了。那个 level 差那么多，很像哈。你要雕出红龙，人家一定会跟你讲说，你直接丢深鲑鱼上去啊。这样快多了，一个河，河到民国几年？两个箱子，卡了，卡了 ，waiting for server， 显灵了，一点零卡，显灵了，慈心关姑，他是谁？你就不要被正牌的找哦。乱讲话，然后正牌就要去找你咯。以上言论不代表本台信仰，本台信仰。他家拿什么？我没有拿你家的东西，我拿你家后山的东西。嗯，我是要来拿东西的。欸，我操，你没有帮我把凋零之城给帮我合一合哦。我合方块给你啊，我没有，你没有合到花色的给我。哦，那我不知道啊，我想说你叫我合一合，我就合一合啊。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吗？等一下，你为什么上面还要放一个漏斗经验地漏啊？你说谁？你啊？他忘了拆啦，你信不信？哦，没有啦，那个只是我只是偶尔如果经验很少的话，踩上去就好了。直接按全部存进去就好了啊！我不要点开界面，这样可以吗？我想说，为什么要把个经验滴漏在这里啊？根本不需要啊。嗯，对耶，对耶，是吗？好暗哦，繁星，冷一下，我觉得很暗。植物。植物是哪一个？等一下我读。植物不是植菇。哦，自然叶片的那个啊。啊，
我想说你找慈姑吗？叫什么？这个吗？让我看看，暗海灵石跟海灵石，海灵石，海灵石怎么做啊？这样吗？怎么做啊？内容物，这样应该绿绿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海灵石哦，四片，这样。嗯，那暗海灵石呢？聊天是可以随便聊啊。怎么不见了？哎，我自动黑屏哎。等一下、哦，随便聊。等一下、哦，等一下、哦，等一下。对啊，然后聊到奇怪的东西被变掉就好了。嗯，例如聊聊个杰克女仆装什么的可以的。对啊，聊你们喜欢杰克穿什么衣服啊？对啊，可以帮杰克挑挑衣服啊，他觉得他是现在衣服有点少啊。帮哈基也不错啊。不用不用不用，为什么帮我？就感觉你衣服好像有点缺。不缺不缺不缺。那很多人都很乐意帮你配衣服的。对啊。太热情太热情。嗯。紫破砖。哎、欸，你们有那个吗？紫破砖去挖吧，没有要去挖，那我要去跑图了哦。地好，之前不是有遇到几个城了吗？对啊，不然就是挖回来自己做啊，挖那个，看一下它能种吗？那个要用那个，哇，你说哥莱果，哥莱果用爆是用爆开的去做